经济部公布了最新的报告，分析台湾和南韩的经贸比较，发现台湾近五年的经济成长比南韩还要快，去年人均 GDP 也是近十年来首度超越南韩。学者也表示，原因和半导体的发展以及台湾南韩对中国贸易顺逆差有关系。台湾和南韩经济发展模式和产业结构类似，长期存在竞争的关系。不过，经济部的最新资料，近五年的经济成长率，台湾平均每年是3.6%，胜过南韩的2.2%，人均 GDP 也在2022年首度超越南韩，台湾前景似乎看好。很强的这个竞争关系，那对台湾来讲，我们就是要不断的技术的突破。跟做全球的布局，今年我们跟南韩这个比较比较好的原因，还有另外一个是汇率，我们还是要持续努力的这个提升台湾的这个技术的经济的价值。从产业结构来看，同样是出口导向国家，台湾的制造业附加价值占 GDP 比重，从2013年到2022年增加5.1%，南韩则减少2.2%，趋势相反。投资结构上，台湾的制造业固定投资超过40%，大于南韩的30%多，而南韩则是以服务业为大宗。学者点出背后的关键和半导体，还有台韩对于中国之间的贸易顺逆差都有关系。半导体产业绝对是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。台湾对中国大陆是少有的出超国，然后南韩的话反而对于中国大陆还是呈现一个逆超的状况。过去的几年其实也因为中韩贸易之间的衰退，所以说这个部分其实让南韩的经济表现其实也不如预期。学者也分析，未来的发展趋势还要看南韩对半导体的投资情况，以及记忆体晶片市场能否止跌翻扬，所以台湾能否持续的发挥优势，带来更多成长，还有待观察。记者曹元君、邱富才，台北新北报道。